热情民众上前拥抱，还和支持者挽起自拍。卢秀燕一早现身水南市场，和市民寡干警正式告假第三天，积极投入选战。卢秀燕当选，白天起跑市场，紧握每一双菜篮族的手，晚上则是举办造势大会，凝聚蓝营士气。一个月600,600块，一年要6,000多块，将近10万。 因为选唔到市长，市里了戏班。前一天晚上，在造势晚会痛批前任市长林佳龙，还举出老人健保补助遭取消，害台中市民4年来赔了40万元，火力全开。不过对手阵营也没在怕，继续扫街摆票，寻求民众支持。来到大甲第二市场，等于回到立委本命区绿营固装意味浓厚，但两人隔空交火，聚焦在运动中心。蔡其昌痛批卢秀燕连建设的基本条件都搞不清楚。我市长连这个都不知道的话，他真的连当立委、当市长的资格都没有。国民运动中心是要有人口的限制，他连海线的苦他都不知道啊。为着买给你动算，好，伊嘛给你公布。 明明海线请水才坐计程，伊嘛讲我甲清朝拢无做计程，若无做计程，国民运动中心即马当你去，敢咱咱目睭有问题。正式请假拼选举，卢秀燕暂时卸下市长身份，转换成候选人，立刻炮火四射。但蔡其昌也不甘示弱，要在最后关键期继续隔空交战。记者赖文忠、阿光、杨曼煌、萱萱采访报道。